这一次的包种调酒颠覆大家对于茶叶风味的想象，是我们的创新、年轻、台茶新潮流。包种茶中倒入不含酒精却带有酒香的茶庆酒，两者混合的颜色如同晚霞一般。新北坪林为包种茶最大产区，栽培面积487.68公顷，年产量310公吨，占了新北市65%。为了推广好茶，今年还跟连续5年获得米其林星级的牛排业者来合作。是我们的坪林的包种茶，仅叫高福林，清香高福林。那这米其林的包种茶，当然搭配米其林的餐点。知名牛排创办人邓有奎选用百万冠军包种茶结合餐点，端上餐桌带给饕客不同飨宴。其实现在非酒精类的是受到消费者很多的喜爱，所以我们就当然就是牛排来配茶，而且它可以达到很好的平衡。它的香气啊，还有特别的风那个发酵啊，还有那个烘的方式呢，都是特别的突出啊。另外，新北市府农业局以及坪林区公所在12月有4个假日会在坪林茶叶博物馆旁的广场举行新北好茶展售会，并推出新北好评券优惠活动，希望让更多人品尝到包种茶独特风味。TVBS 新闻交换完了的探新北采访报道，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